粥呢一碗我们就给2粒的龙眼，然后我们再加斑斓叶下去点缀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邱师傅。那这一期呢，就跟大家分享一道人见人爱的甜品——龙眼布丁。那这个龙眼布丁呢，有2种的吃法，一个就是龙眼布丁，还有一个就是龙眼布丁糖水。首先呢，我们就有斑斓叶啦，过后呢，我们就有冰糖花120克的，这里呢，我们就有腌菜粉啊，这里是12克，然后我们用的牌子呢就是美人鱼牌的。然后呢，我们有一罐的龙眼，200毫升的蛋奶，再来呢就是500毫升的豆浆，550毫升的水。好，首先我们就开火加入水，这个腌菜粉先开水，不然呢等下我们直接倒下去的时候呢它会凝固在一起的。之后呢我们就加入斑斓叶跟冰糖花，好，这里我们煮到冰糖花融化为止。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加入豆浆了，给蛋奶也放下去。好，这里呢我们一共放了6汤匙的水，所以呢现在我先放4汤匙下去。好，加入了腌菜粉下去之后呢，我们就先把糖水煮开，然后我们取一部分上来。好，已经滚上来了，现在我们就可以切。好，这里我们开小火继续煮一煮，然后把所有的腌菜粉都倒下去，把那些先取出来。这里我们再次把它煮开。好，这里我们准备一个四方的容器。最后呢，我们把泡泡捞走，等下凝固起来呢，就看到滑滑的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就要把布丁放进冰箱 ，set 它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，我们再来看。好，已经半个小时了。首先呢，我们就给点龙眼汁，龙眼汁呢要盖过布丁啊。之后呢，一碗我们就给2粒的龙眼，然后我们再加斑斓叶下去点缀一下。好，龙眼布丁完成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就是龙眼布丁糖水了。OK， 我们首先呢就把这个布丁呢切成小方粒的。好，切成小方粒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推散。之后呢，我们加入一碗的冰，再来布丁，再来一罐的龙眼。哇，赞！好，那么做这2道甜品的重点就是腌菜粉呢，我们要分开下。就布丁呢，我们要它比较滑、比较软一点，我们就放少一点的腌菜粉。那么这道糖水呢，因为我们的布丁呢是要拿来切的，所以呢我们一定要有足够的腌菜粉，给它足够的结实，我们才好切的。那喜欢这2道甜品的，记得把它分享出去，给我一个赞，期待你们的功课。